紧急录个视频啊！你现在不把共产党的开北戴河会议呢吗？十九大对吧？我跟你说过，没有十九大，没人会害你共产党人，你也不过，你们不过就是个人，知道吧？你们手上要有人命案，就认罪伏法就完了，别他妈搞什么特殊化，明白了吧？杀人偿命，欠债还钱，别他妈想依靠特权做人上人。你共产党那个依靠特权做人上人的时代一去不复返了，知道吧？记住你们共产党人这种出身的卑贱，好好做人，明白了吗？像那谁栗战书不允许进入这个常委，我今天录这视频就为这件事，栗战书不行，必须下去，这人不合适。你共产党人必须放弃武装，必须放弃，你共产党人必须放弃武装斗争，听懂了吧？放下凶器，你们对外作战是屡战屡败，你们除了跟他妈中国人民群众挥舞屠刀以外，你们有什么本事？挣钱挣钱没本事，看家护院也他妈没能耐。栗战书必须下去，你共产党人不适合做这个。